苏颜，你这么急着杀我，不想去看看那一出好戏吗？乱人心智，这招对我没什么作用。哦，是吗？可不是所有人都像你这么坚强。住口！住口！住口！娘，别再杀人了，住手！别再杀人了。怎么，魏都？ 不敢让人知道这个村子就是余家村。这些女人当中，就有养大鱼登登的娘亲。娘，你别过来！ 生生维护人类，保佑弱小，最后还不是为了自己能活下去而听从我的指派？让你杀什么人就杀什么人，真乃好用的利器，猛将！是你，操控了我！动手的不是你吗？杀了娘！ 又杀人家的女儿，你说你的将军夫人会原谅你吗？会原谅你家将军吗？原来是他，杀害我娘的人，原来是他。 罪该万死，可是，如果我们杀了他的话，只会顺了朱荣的意，朱荣想看到的，不就是这一幕吗？可是他杀了你娘，你下不了手，这个仇，我来帮你报。魏都，我要是你，早就已死谢罪了，哪还有脸活着？ 走了。没事。
人呢？他的元能散尽，跑不远。唯独你怎么样？将军，主柔应该逃去地宫了。地宫，你快去追，他交给我。我们也去，走。小心。爹，千万小心啊！你去那边，我去这边。什么完了？你在说什么？
或许是因为大战刚刚结束，心绪还没有平复吧，过一段时间就好了。我送你回去休息吧。不用了，我自己上去就可以了。你也累了，赶紧早点休息。那你有事的话，记得用发钗换我。好。云溪，你恨他们是吗？等等，你怎么了？别怕，有我在呢。外面是怎么了？为什么今天突然打起了紫色的雷？最近天气多变，经常会这样。等等，你刚刚说你梦到什么了？我梦见好多好多的死人。死了什么人啊？自雷都来，雨卷风起，为圣女献世。云溪，不要！救救我，云溪，救救我！我什么都记不起来了。等等，你不管有任何事情都不能对我有所隐瞒，知道吗？我才不瞒着你呢，你这么在乎我，我必须让你天天担心我，紧张我才好呢。好，那你别多想了，赶快睡吧，今晚我留在这儿陪你。好。有你在，我就不害怕了。睡吧。
快点啊！马上就到了，马上就到了，马上就到了，坚持住！哎，怎么回事啊？请问你是